大家都知道，冷门成绩不保值，还有一点你可能并不知道，那就是维修费昂贵，配件也不好找。那矛盾点来了，品牌是热销品牌，但发动机不是主流产品，那算不算是冷门车型呢？汽车的心脏就是发动机，像这款日产逍客搭载的是 1.2T 的发动机，使用在这款车型中可以说是屈指可数。1.2的发动机加个涡轮能有多大的动力，可能只有动力人才懂。8万公里出现气门底座损坏，并且破损的那一款也出奇的消失了，估计已经被烧蚀掉。这个问题据说是这款发动机的通病，配件难找，并且也不便宜。当我们买车时，不要因为好看的外观，却忽略了发动机的重要性。市场的份额既代表保值率，也代表养车的成本，弄不好就成了限量版。